大家好，欢迎收看有部落。这是一盏停产的 HK 150的一个企划灯。那刚好我朋友刚好这个灯有点问题呢，需要呢好好的修整一下，所以今天会把它给拆开，告诉各位该怎么修整这个企划灯，会常碰到什么问题，需要怎么检查维修判断，这里面告诉你。那通常我们拿到这个灯，或者去买一个很老的灯、旧灯、古董灯来的时候，我们通常会先检查一下。我们由下而上来做检查，下油壶。下油壶主要功能就是蓄气啦，所以通常会碰到问题是蓄气跟漏气。那这里面会有什么地方？第一个，这个打气阀，打气阀门最常发生跟一定会需要做定期做维护，就是你把这边这样转开来之后呢，这个。叫做皮碗，你可以想象一下针头前面有个橡皮，要把水或者空气挤出去，有个针头，然后里面有个单向阀，就是说让这个空气呢推了之后会进去，但是呢不会跑出来。那个单向阀就是一个欧环加上一个橡胶圈呐，加上一个弹簧。那久了就是欧环坏掉或弹簧坏掉，那这个就要拆它，里面就有一个要有一个很长的一字起子或特殊工具才能拆它里面。那通常就是前面这个皮碗。这个皮碗要固定时间上油，那一般上油有专用的皮碗油，但通常啊真车油就可以了，尽量不要上沙拉油，因为沙拉油久了会变质。然后再第二个问题呢是漏气的问题，通常这个下油壶啊，你把它打满气，打到有压力之后呢，上油壶的阀门，这个油管的阀门是关起来的情况之下，照理说气放个就算几个礼拜、几天，甚至上个月、几个月。它气应该是不会漏的，就是油表压力都是不会掉的。那如果会掉，通常漏哪里？第一个漏这个地方，第二个这边有个泄气阀门，这个地方其实蛮不容易完全闭紧的。我今天直接用钳子把它给钳到锁紧，以后如果要泄气，直接转这个大阀门。这个位置呢，它这里面有个橡皮，原厂零件包里面这个橡皮也是可以更换，但是久了呢，也是有可能那个橡皮会疲乏，或者橡皮可能会老化裂，所以橡皮要定期更换。那怎么知道这里有没有裂呢？有没有漏呢？就是第一个拿气泡水加压放在这边，就可以知道这里有没有漏。喷枪通常呢不太会坏，顶多就是前面这边它有个喷嘴，有个细细的喷嘴。它前面这细细的呢，它有一个喷嘴，久了呢可能会堵住。那我们就拿这个原厂工具包里面有一个通针，它会通这个喷嘴。但原厂通包有两个，一个粗一个细的，粗的那个是点火喷枪喷嘴，就拿过去马孔这样子。插进去通通就可以了。这个是它的下油管这个位置，它有什么功能呢？你们看这边有一个上下油管的这个针，它下油管之后呢，它会这边去往下之后呢，它会把下油管给堵住，油就不会吸上来，气也不会上来了。那它怎么控制上下呢？啊，这里有一个旋钮调节阀。它转动的时候，让这个通针这样子上下、上下、上下这样移动，所以它往下呢，下油管它就吸不了油。那下油管通常会什么问题？像这里，你看这个部位跟这个部位上下两个是用焊锡焊接的，所以有时候可能这里会漏，或者久了这边锈死会漏。那通常这边如果真的锈了，也是那焊锡把它给补起来，它是通。底下这边它其实就是一个下油管的吸油孔。那里面其实有一点点的过滤网，它有一个铜网来做过滤，可以稍微过滤大石头。但是呢，我建议是每隔段时间，我们都要把这个油壶的油一口气这样子用力倒出来。那通常我们这样倒出来的过程啊，就会发现里面这个油啊，其实有点杂质，有时候会变色啊，有时候会有一些。像颗粒的东西啊，大部分是锈了。那其实你可以再把它倒回去，因为这杂质会慢慢沉淀，或者你可以用滤网加油的时候，记得用过滤网来做过滤。所以一段时间要加满油，然后用力搅和，把它杂质一口气把它给倒出来。然后这个是上油管，然后这个灯我本来换原因就是因为它上下油管这个位置啊，我们把上下油管装上去，你看它上下油管这个结合处，它刚好是两个铜的同心圆跟锥度来做闭合。那有些灯，有些其他的灯会用一个铜铅片，那这个是没有。所以当这个两个锥度不太合之后，这边就会漏气。那下面就是这个漏气。那通常应该是要磨平啊，或者加个铅垫片啊，因为磨平尝试过不成功，铅垫片手边没有适合的。
然后也可以直接换一个上油管。那因为上油管是卖1200，上下油管加阀门是卖1800，所以等于下面这边多600块，其实蛮划算的。所以我们就决定整个上下油管都更换掉。好，我先把它给装上去。那装的时候呢，这个阀门要先拆起来，因为它会转不动。然后在安装的时候，这边有一个东西，这里有一个灰色的一个垫片，这就是铅垫片，因为它主要是靠铜啦跟这种软金属在压迫的时候会紧迫变形，造成达到一个气密的一个效果，所以这有个铅垫片。我们把整个上下油管给安装下去，所以如果今天漏气，这个地方接合处也是有可能会漏气的，也可以透过一个那个泡沫水来做判断。然后再我们把这个阀门给安装下去之后，确保这个地方测试它上下动的时候呢，运作没有问题。然后再来，如果今天打满气的时候呢，这个阀门位置也是有可能会漏的，所以记得用泡沫水来检查它的阀门位置。如果你打满气会漏。然后下一个汇漏部分就是这个位置，上下油管结合处这个地方，如果你要测汇漏，你需要把阀门打开，让这个气透过这个阀门往上走，这边才会开始漏。所以你在试的时候，这边就开始喷油，所以你可以拿个抹布把它给遮一下，让它油上去喷出去之后，那如果这里会漏，马上就开始有油或水或气从这边渗出来。这整个运作物的就是，当这个阀门打开之后，油跟气会通过这边，然后这边有个预热管，它这边会加热，提高整个油管的温度。然后如果这时候你打开阀门，就发现如果你加压在完全冷的时候打开阀门，这个喷嘴就喷出一条直线。预热冲突情况下喷出来就不会是油，它是一块气，看不到的气，就是油在喷出过程就气化，就喷出油气而不是油的液体。所以你喷出油的液体，冷的时候这样正常。那如果点火喷出来还是液体就不正常，代表预热不足。好，这边就是上油管，把上油管拆掉之后，这边有一个通针，这边是上油管这个里面这个柱子，然后里面呢这边有一个就有个通针，那这一部分是可以更换，它只要用一个钳子就可以把它给转开来，这个通针就可以更换。那这个通常会备两个，原厂的维修报里面会多备一个，这算是很常坏的地方，它很常不小心你可能手碰到啊，前面那个针啊就歪掉了，歪了之后就强度下降，就会它就会容易坏。那怎么让它的寿命呢？就是熄火的时候，其实正常熄火，不要再直接关这个阀门，因为你想想看，前面这个位置，它这个有个喷嘴，就是一个小小孔，油经过的小孔会喷出来雾化。那在很热的时候，前面这边也很热，然后这个通针马上碰到这个热热的前面的尖端呢，也会比较容易坏。然后前面的热热的这个喷嘴的这个小小的孔呢，它如果突然被这个 很热的时候比较软的时候被通针给戳，它也容易扩孔，孔径也会变，孔径一变呢，油有时候燃烧就不完全，雾化效果不好，它有可能会有味道。所以通常在正常熄火比较好的熄火方式是注油孔打开来，或者是孔旁边小旋钮把它打开来，把气卸掉，让它慢慢的没有气之后呢关掉。但是下次一定要再把通针这整个油门阀门都要关起来，有时候常常就是我们呢气卸掉火关了，然后阀门打开了，然后下次点的时候呢阀门就开的时候拼命打气，也就拼命的流了出来。然后在这个这样安装的时候就要很小心，轻轻的这样子慢慢的往下安装，要不然你碰到通针就坏了。那我先把这个座给这样子装回去，盖子，小螺丝，就像把这个上油管给装下去。然后上油管在锁的时候呢，这个螺丝呢就是不能锁太大力，太大力之后因为这个铜的螺帽有时候可能会变形，但这个是要拿捏，就是锁太松它会漏，那锁太紧它也会坏。锁完之后转这个旋钮，确认这个通针有顺利的这样子上下燃烧座，它这边有个孔，就从这个通针这样子盖上去。那
上去的时候可以看到这个地方，通针从这个地方这样上来，然后经过段空隙。它为什么会这样设计？就是它让这个喷嘴喷出来之后，经过中间这个空的地方，这边就会有正常的空气、冷的空气、氧气。它让煤油跟氧气做混合之后呢，从这边这个管子混合之后，往上的方向导到往下的方向，喷到这个灯蕊去。好，我刚刚忘了装玻璃，我们把玻璃补上去。玻璃久都会脏嘛，就是清理干净就好。清理不干净，就是拿那个煤油啊，或者像一些去脂油啊，甚至有时候可以用一些牙膏当研磨剂，也都可以清理干净。盖子给装上去，那这盖子呢？这两螺丝久了会松，定时把它锁一下。因为有时候我们拿灯的时候，有时候不想会抓这个盖子。那正常拿灯是要抓这两个结构，抓这边。但有时候我们包包放在里面，只有这边可以拿，所以有时候还是会拿一下。因为这个盖子是透过这两个结构锁下去，关键是这里没有味重，或者燃烧出来之后呢，可能叫火包心，就是灯蕊没有亮。然后呢，火在灯尾周围烧，那有可能情况就是这个燃烧组油气混合那边不正常。那因为 HK 500它可以调整，我刚才讲的那个喷嘴出来跟上面这个空气的间隙 ，HK 150不能调整。那这个间距就调的是油气混合的比例。那如果还会这种火爆型，也有可能就是喷嘴扩孔，喷嘴这个直径很小，久之后孔变大，雾化效果不好。它出来就容易燃烧不是完全的气体，所以通常可能是这个问题。那通常气压不足也是有可能啊。那因为 HK 150是有气压表，所以透过气压也可以知道它的燃烧是不是有问题。那如果完全修复好，第一个吃的方法，我们可以打完气放着，可能甚至放个一天，看周围有没有渗油的情况，或者看出有没有漏气的情况。那我们先用酒精开始预热点火，看看这样子。安装完之后有什么哪边有什么问题？再也要观察就是整个油管的跟线油壶的连接处有没有漏油的情况，然后再就观察，例如说喷嘴啊这个位置有没有漏油。我们现在阀门是关的，如果油会出来，也代表不正常。好，我们现在顺利点燃了。那接下来我们做的是第一点，要观察。你看有没有那个地方有漏油的情况，你看有没有地方有油有渗出来，然后点段时间看它第一个闻到味道正不正常。通常完全燃烧的情况之下，味道应该是很淡的。然后再来就是看它会燃烧的情况之下，有没有哪个地方燃烧不安全，灯芯黑黑的，大概这样观察，这个灯就可以判断出来，哎，是不是你整修好了灯啊？灯亮的时候这样忽明忽暗，忽明忽暗，或者突然之间哎变得比较暗，突然变得比较亮。那通常就两可能，第一个是下油管杂质太多，燃烧出来杂质堵住了喷嘴；有可能是上油管那个地方里面积碳太多，杂质太多堵住了。这个时候你就把这个上油管给拆下来。第一个我们会拿去瓦斯上面烤，把它烤热，上面积碳会脆化，然后敲一敲，通常就可以出来大部分积碳。竹签去戳一戳，把它积碳给戳出来，粉末戳出来，把它给抖出来。大致这样上油管的清理。好，那这个气灯大致这样就修整完毕了。我们就再燃烧一整晚来观察看它的，例如说消耗情况啊、燃烧情况啊、味道啊之类的。好，感谢各位收看，谢谢，拜。我的频道开启会员了，你只要每个月缴交一点点钱，30块，可以在我们的直播聊天室使用专属图案，然后在我的 YouTube 的订阅的旁边那个按钮，按下一个加入，这就加入会员的功能。好，谢谢各位支持，谢谢，拜拜。